大家好，这里是今天要教大家的是如何用 iTunes 做音乐的转档，还有把音乐直接丢入 iPhone 手机。那就开始今天的教学。大家可以看到我目前有购买了几张专辑，这边看一下，如果你在 iTunes 买专辑的话，它的格式会是 M4A。M4A 的话，基本上 iPhone 手机是可以直接读取，电脑也可以直接读取。但是有一些视听设备它是不支援这些的格式的。那如何做转档的应用呢？首先，我们先回到 iTunes， 然后编辑偏好设定，进入汇入设定这里。这也就是你要转档的格式，你就可以在这边做设定。这边最通用的就是 MP3 编码器。那设定这边呢，你可以选择自定，就可以选择你要的位元率还有取样频率。好了之后按确定，然后再按确定，再确定。接着呢，我们要开始做音乐转档的部分。先点一张专辑之后，将歌曲选起来，档案这里转换制作 MP3 版本。就会看到多了好几首歌。接着我们再回 Windows 看一下，这边呢就会多了三个新的 MP3 版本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好，接着呢我们要把音乐直接丢入 iPhone 里，这边我的 iPhone 已经连接上了，那先点入我的 iPhone。 接着呢在你的页面这边，先把手动管理音乐和影片这边勾选起来。那因为我已经勾了，我如果取消的话就会重新重来，就很麻烦，所以这边就跳过。勾选之后呢，记得按完成，完成之后它会重新跑一次。接着到左边这边有一个我的装置上，找到音乐这里，这边是我目前已经有的音乐档。好，那接下来我把刚刚的 MP3 直接用拉的丢进去，可以看到三首歌已经丢进去了。在右手边的画面可以看到手机已经有这三首歌的音乐，但是它没有办法整合成同一张专辑，那这时候你就要把这三首歌删掉，再丢一次。丢完之后呢，接下来看右手边的画面是不是就已经整合成一张专辑了。那这个方法同样也适用在手机铃声部分，只要点选左边的铃声，然后再把已经做好的手机铃声档案直接拉进去，就直接在手机里面了。好，这就是今天以上的教学，谢谢各位。